这种变频洗机它的离合器跟咱们普通的这种洗机离合器有什么区别？今天我们一起拆一下这个变频洗机看一下它离合器跟这种到底有什么区别。要拆这个变频的这个电机，我们只需要拆掉中间这一颗螺丝就可以了。有些朋友可能看要拆这个电机，就首先拆掉这个防护罩，其实这样是错误的。为什么？因为这个电机它是个圆形的，如果你把防护罩拆掉之后，中间的这个螺丝它就不好拆了，如果遇到太紧，那就比较费劲了。那么我们就需要在拆防护罩之前来拆这个螺丝。那怎么办呢？可以用一个东西卡在这个防护罩上面，然后拆起来就更省事了。我们今天就用这样一个套筒我们把这个套筒给它卡到这个电机跟防护罩之间，然后再来拆这个螺丝。你看我一个人就可以很轻松的把这个螺丝给它松掉。松掉之后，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把螺丝拿掉，也可以先给它放这里，然后把防护罩再给它拿掉。拿掉之后，这个螺丝卸掉之后，那它中间这个地方它是有磁铁的，它不可能很轻松拿下来。那我们就需要两只手给它用力往后一拿。那拿掉的其实是它的转子，它这个上面是没有线圈的，只有磁铁。线圈在中间是它的定子，定子是不动的，它是有6颗螺丝固定在咱们离合器上面。现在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个普通的离合器如果拿掉外边的皮带棱之后，其实跟它这个基本上是相似的，它这个定子就固定在这个普通的上面这个地方，对不对？那么剩下的它如果要实现洗衣服跟脱水相互转换，也是需要这个牵引器拉动旁边的这个波叉，那跟咱们普通的就是一样了。